水阜城峡口镇石井村3层门次楼，面拆毛板接缝。咱们下边做了一个600块46公分高的一个桥形基础，中间绑扎的钢筋笼子，然后上面做了一个300块46公分高的一个底梁中间这个钢筋呢是18的国标钢筋，竖筋是12的，柱子筋是14的，咱们这个竖筋和柱子筋都是在条基下面直接支上来的。